就是这样子。别激动，慢慢来啊。大家好，开头大家都看到了，这台空调按遥控器没反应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有可能是遥控器坏，也有可能是空调内机主板问题。我们只能一个一个去排除了。别激动，慢慢来啊。我们先按下空调内机的强制启动键，按个遥控得了吗？发现空调可以启动，说明这台空调的话，内机主板都没有问题，都是通电的，我们就可以排除不是空调内机主板问题了。这个人不懂，所以我们就可能确定可能是空调遥控问题。刚才我又测试了一下遥控器没有问题。那像这种的话，就是空调内机的接收板的接收头有问题了。我们先关掉空调，拔掉电源，大我拆下接收板，没办法，钱难赚了，是吧？在显示屏那里。好像这个人拆过了，这个有人拆过了吧？我不知道吧。这个就是接收头，就是这个坏了。我买了一个新的回来，就是这种。这个是旧的接收头，等下我们用电烙铁把它拆下来。旧的接收头我们拆下来了，我们换上新的接收头，顺便用电烙铁把它焊好。新的接收头我们把它焊好了，长的引脚线等下我们把它剪掉。现在我们插上电测试一下，看能不能正常遥控。换了新的接收头以后，发现遥控可以遥控空调了，可以开启跟关闭了。这台空调就是接收板的接收头坏了。我们把接收板装回去，把空调盖子装回去，然后再测试一下，这台空调已经能正常使用了。这台空调就是接收板的接收头坏了。好了，本次的视频先分享到这里了。每天学习一点，每天进步一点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